爱的 tempo 海话拢无好，爱的 tempo 我提一步，欢欢喜喜，弯弯快乐，啊，水水水水爱的 tempo， 恰恰恰，爱个小小小。行过路，揽着爱情雨，恩爱雨伞有你来共渡。啊，爱的 tempo， 心里嘛莫啰嗦，阮会搁脚对你好，我会将你当作宝。爱的 tempo， 歹话拢无好。爱的 tempo， 我提一步，欢欢喜喜，弯弯快乐。爱的 tempo， 恰恰恰。公贵，我真介意。彩虹，我嘛真介意。虽然讲这李文贵的姻缘，唔是甲你做伙，啊，不过我会当甲你斗三工。我介意文贵哥哥，绝对袂介意刘浩你。变成个姻缘两个人，厝内面对发生不幸，甲最后对变成天煞孤凄命。阿爸母，我的面到安怎？无啦，你的面无安怎啦？对啦对啦，无安怎啦？吼！我唔相信，我要家己看，我家己看。我的面，我的面比干遮尼歹。彩虹，你不要紧，你无代志，你莫乌白想啦。彩虹啊，你免烦恼，阿爸就算我甲家产用真好，我一定甲你的面医好，不？不会啊，不会啊！我阿面拢已经变干的啊，是咪阿哪医的好？哎，这家的代志不甲遮尼啊大。那我咧看，这文贵啊，甲彩虹的姻缘应该是断啊。爸爸，代志那是收煞了后，这彩虹的面，你着爱共医也好呢，哈。放心啦，这是当然的啊。你别拍到我文贵啦！我这个面拢给你毁掉啊！你给我敢来？阮就是专工要来甲你回信的啊，无需要。阮敢无回你，请你离开。有听到无？啊，唔紧走。黄老爷，啊，代志变安尼，嘛免完全拢怪我。彩虹哦，若卖摕油葱粿要搞我的面，嘛袂发生种代志啊。哎，无你的意思是讲，是阮彩虹的唔对？啊，无啦，王夫人，是的啦，阮阿母哦较含慢讲话，也毋过伊绝对无迄个意思啦。毋管你啥物意思啦，阮彩虹阿面即马已经破相啊，伊阁遮尼少年嘞，伊的人生拢已经毁掉去啊，伊是来搞鬼混的。咱拢食到即个岁数啊，敢讲你毋知影水火无情？毋管安怎讲。你更加袂当让我的彩虹受到伤害啊！我是绝对袂原谅恁两个。黄老爷、黄夫人，我甲彩虹两个人本来就互相喜爱。你放心，我绝对好好照顾彩虹的未来。我愿意娶彩虹为妻。黄贵啊！你还想清楚呢？阿母，我已经想清楚啊！我是真心真意喜欢彩虹，不管伊变作安怎，我拢喜欢。好，既然你安尼讲，查甫人讲话算话，你若是愿意娶阿姊，我就原谅你。我当然嘛愿意。我无愿意。彩虹啊！啊，你唔是足喜欢文贵啊？
医生要娶你，是安那你无要同意？李文贵，你无需要因为感觉对不起我，就牺牲你家己的幸福。我唔是牺牲，我是真正介意。我知影你是一个真友好的人，为着恁阿母，你啥物拢愿意做。你放心，我知影迄只是意外，我袂怪恁阿母。你应该走。彩虹，请你相信我，我会安尼做，唔是为着要替我阿母受罪。连恁阿母拢让我惊着啊！我怎么变个安尼？你敢搁敢讲你喜欢我？彩虹，既然你不愿意相信我，那安尼我就变作给你搞款。请大夫。好。文贵，你是在创啥？今嘛，我嘛悔了嘛。在这个世间，也应该只有你会当接受我。彩虹，请你答应我，嫁给我，好不？弟啊，胭脂捌讲过，变作艺人的人，那是愈爱愈亲情，不管是朋友还是家人，拢会随个啊随个，会叫死去，你看要安怎？哎，姑娘，你在家边是要去倒啊？我要去找大夫啦。是你阿姊最严重的啊！我阿姊真严重是无唔对啦，啊，不过去找大夫，唔是为着阿姊，是为着文贵。文贵哥哥，你先坐。哎呦，你哪会这么戆啦？啊，彩虹发生这种代志，也唔是咱愿意的啊！我再讲哦，伊妈嘛甲咱骂，啊，你哪会着安尼？把自己的面用到这样啦。母啊，这都是我自己心甘情愿的。哎呦，文贵啊，他是看你的面已经毁容了才放咱煞的呢。我看哦，因全家根本就是自私自利啦。你蔡永明虽然这样，不过他是男孩子，他可以点家的啊。啊，你都不一样啊，你是男孩子，要出去外面讨谈的。你现在已经破相了，万一若出咧街仔路吼，人就甲你叽叽嘟嘟，吼会甲你踢笑啦。母啊，你莫阁杂念啊啦。哦，你看啦，你咯讲替人在设想啦，安尼后摆你就吃亏呢。母。哦，我莫阁讲，我若阁讲哦，你就讲我杂念。哎呦。母贵哥哥，你的病真正受伤啊。拢是我害的，这跟你也无关系，你莫安尼讲啦。文贵啊，我看吼，也是月娘较关心你啦。我看你应该带伊哦，安尼较顺会，阿母啊，你莫搁乱啊啦。我讲过，我这世人干来爱彩虹一个人，而且伊即马为着阮来毁容，我一定要带伊，对伊负责。我
贵哥哥。婉玲，你别听阿母白讲啦。今毛甲彩虹的婚事已经定落来啊，你千万唔通为着我继续浪费你的青春、你的时间。我对你，我干那把你当作小妹。是安怎？你就是不爱我？你讲，我甲你阿姊谁较水？你，当然是你。妈呢？我甲你阿姊，你会娶谁？你，当然娶你。婉娘，你莫艰苦啦，我明仔就甲你娶，甲迄个人哦，气好死。好，气好死。来，林珠。你是不是林珠醉啊？啊，无酒是要安怎啉啦？啊，无酒，安尼你又去倒酒？好，啊。你看卖，已经进展到这个地步啊！你敢阁想讲继续和这个文贵啊、甲元娘啊两个杀作对？大，你敢不是咧烦恼讲这家人哪会去伤害着无辜？啊，若是啊，这个文贵啊、甲彩虹啊，会当当路头风，无定着大家拢欢喜啊！嘛是啦，先说好当老妹，那你的心内一定真好办法哦。原来是讲这来讲啊，我真正是感觉。高明山，嘿，来，我伫遮，我伫遮，啊，什么代志啊？大伯啊，你是神呢，人我高明山呀，你就跟你下手，你敢袂输人个势啊？好有影吼！高明山，我本拢是一个骗子，看伊个目睭就知影，我本毋是啥物好人。看你，我是大大，这个查某真正是愈混愈娇贵呢哈！人是酒醉，你甲人咧计较啥货？阿娘啊，你看我个目睭，我是好人。你的目睭内面有我呢，你的目睭内面嘛有我的。啊，莫笑啊！你目睭闭较紧啊，怎啦无？我都看袂着内面有我。我闭较紧，予你看好清楚。我。哎呀，你甲看我这两个酒空的。感觉起来真正是天生的一对。对，卖伫遐咧胡白讲啦，黄母熊根本就配袂过月娘啦。干嘛呢？今仔日来吼，是想要讨论申请的日子啦。日子的代志先去参详啦，啊，不过即摆有一件更加重要的代志。啊，什么代志？做你讲无要紧。啊，自从彩虹啊受伤了后，我心肝足痛的。我希望恁后摆申请以后，你会用带入来阮娘家。啊？我无同意啦。阮文贵也要当黄家，啊，那安尼我咧，你嘛应该住入来啊。人阮家遐尔好个啊，
啊，无差你一个啊。嘿，你无差，我有差啦。这项代志哦，若传出去，我李家面底背要藏伊倒。我文贵也是要娶某呢，唔是要来防招的呢。迄若传出去哦，人会讲我文贵啊哦是只食软饭啦。阿母，这件代志确实无啥妥当啦。假使讲文贵伊若真心爱你，伊哪会管外口的人讲你什么闲话？嘿，无啊！啊，你即马讲安尼是啥物话啊？彩虹是要叫我文贵啊呢？你敢毋捌听人讲哦？迄嫁鸡都爱对鸡飞啦，啊嫁狗都爱对狗走啦，啊彩虹毋着来带阮李家毋才对。你妈安尼哦，袂输要食阮狗狗，甲阮糟蹋。阿母啊，敢不能过啦？这个代志哦，咱回去再偷偷参详啊！啊，哎呦，免参详啊啦，这场亲事哦，免结啦。阮彩虹也无一定要嫁啦。听讲周生的酒真厉害呢，啊遐遐多红条，我偷偷啊摸一红条，应该是袂去发现。我这招吼，一定会当甲千里个气个噗噗跳。鬼啊！哎呦！习惯了。原来是你呀、啊！你规个头毛拢将面扎起来，我结就是讲你是跪地久白长来的查某鬼。我袂使，啊！你一透早来找我，有啥物代志啊？无早，日头晒下床啊呢，啊？那是啥？这是神酒，只要一杯，凡人若去啉着。保证醉到死死昏昏去。啊，贤弟，唔袂当搁啉啊！我昨暗甲富雄啉几下，好，莫啉啊，莫啉啊！这唔是要予你啉的，是要予文贵啉的。这神酒会当予你美梦成真啊！阿姐啊，我娘要请咱食饭。因奈无代无志，要请咱食饭。因为伊甲文贵敢若乡妹仔共款。理解心情了，咱就是一家人啊，对不？而且咱食一顿饭，感情搁较好啊。伊敢有可能转性转遮紧？当然嘛有可能，你知影为啥？因为我爹啊，我打算为幼为娘，我要予伊幸福。理解月娘？对啊，阿姊啊，所以我拜托你，为着我的未来，咱去食饭好不？好啦，为着你，我就去啊。不过你要等我一下。我先在这下班无闲耍。我来打扫工。今仔日头是毋是为啥病出来？你为着月娘，连上讨厌技巧拢愿意去做。阿姐来啦，紧来啦，无闲耍，就闲来去月娘面头食饭啊哦。月娘啊，你今麦当安尼好好甲彩虹相处，我真正足欢喜的，嘛真感激你。因为我无想要让文贵哥哥你为难啊。既然你拢要甲彩虹成亲啊，那呢，我嘛应该死心啊。你若是真安尼想，那呢真好，以后咱赶快是一家人。那呢，伫个彩虹来进前，我先敬你一杯。祝贺你白头偕老！多谢你，我嘛祝贺你。这酒真好啉诶！啊，你是倒位买？好啉啊！啊，你即马敢有感觉头晕无？无啊。这酒一杯就倒啊！
甘愿。你给我出来阿姐来这吃饭，就是要让我看你丢心。对啊，你嘛知影，我本来就足喜欢文贵哥哥的啊。而且恁来之前，伊嘛饮酒了后，讲出伊的真心话啊。伊讲，伊本来就足爱我。你又别讲，我唔相信。我已经前边出脚。相传五彩和天宫的妈祖，那是只是要叫北港进香，每一摆都让农民大丰收。所有信徒因为不相信妈祖被处罚，今年就是拢无雨水，啊，咱种作的种稻啊拢无水通淹。妈祖有指示讲要来去北港进香，这个信徒乌白讲话，讲啊，就无雨水，挂花要创啥？结果等去甲厝的食中昼顿，哇，才澎湃，就闹下海啊！伊才雄雄想着讲，敢会伊伫妈祖庙，搭妈祖乌白讲话，伊才搁紧来庙内，希望迄个妈祖原谅伊，伊个闹下海淡水好去，庄内拢团归了后。结果进香回来有雨水，开始大家拢大丰收。每一年只要咱妈祖去北港进香，就拢大丰收。有一年妈祖回銮的时，妈祖为着要让香客压着雨，接驾时竟然跟咱落半边雨，让信众相信是妈祖大展神威。一块砖，一片影，一间厝，有咱两人双手。一粒米，一滴汗，一张床，咱的夜夜双双，永远睏做伴。虽然有当时啊心会酸，有当时啊会痛，只要身边有你作伴。有你牵手行，不惊天地为何改变运命。我愿全心予你带，只要你眼中有。